和家人开心出游，竟成了悲惨回忆。在路途中，他脸开始发白，嘴唇也发白了。我儿子一站起来，啪！一直在哭。新车中间那块，很难清的。炎炎夏日，你知道那个味道会很可怕。你不吐，你坐回去的路上你都想吐。今天内容请看《女人我最大》。记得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， 点击个钟仔，同埋 like 我们的视频啊！